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金融工具与金融市场。那首先呢，我们来熟悉一下什么是金融工具呀？它是在资金融通过程中标明了双方当事人你应该有什么权利呀，应该承担什么义务啊，有这样的一个法律效力的凭证，我们就称之为金融工具。那具体包括什么债券啊、股票啊等等这些东西，我们应该不陌生，对吧？作为金融工具来讲的话包括哪些特征呢？首先一个特征他说具有期限性。你比如说你进行债券投资，它有固定的一个还本付息时间你可以定期得到利息，到期收回本金，这叫期限性。再有呢，他说具有流动性，不管债券也好还是股票也好你可以交易，可以转让这叫流动性。接下来呢就是风险性。你比如说你进行这个债券投资的话，可能拿不到利息，可能拿不回本金。同样呢，你进行股票投资的话，你的股利呢可能拿不着。同样呢，我们说你进行股票投资的话呢，你可能会赔得很惨，是吧？你10块钱买的股票现在变成6块钱了，甚至更低这叫风险性。再有呢就是收益性。你比如说你进行债券投资的话你可以得到固定的利息收益。进行股票投资的话呢，你可以得到股利收益。如果说你赶上行情好的话呢你买的股票不错，还有一个更高的一个价差收益，是吧？这叫收益性。把这些基本特征呢，我们是需要熟悉一下的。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金融工具的具体类型。首先第一个就是固定收益证券。什么是固定收益证券呢？他说能够提供固定的现金流，或者说是按照固定公式来计算这个现金流符合这2个里面的其中一个，我们就称之为叫固定收益证券。你比如说债券，要让你算债券利息会算呗，用债券的面值乘以这个票面利率，是固定公式吧？而且算出的结果也是一个固定数吧？这就是固定收益证券。那你比如说这个优先股，优先股的股息怎么算呢？应该用优先股的这个面值乘以优先股的股息率，算出结果来。那算出结果之后呢，你看是按照固定公式算的吧？面值乘以股息率吗？得出数来，正好也是个固定的一个现金流，对吧？你比如说有的时候这个债券呢是按照浮动利率来计算。那如果按照浮动利率来计算的话，那就意味着什么呢？我们算出那个现金流是不固定的，但是它是按照固定的公式来算的呀。比如用这个面值乘以什么浮动的一个利息率，公式固定，我们说这样的证券也叫做固定收益证券。这个固定收益证券它的收益和这个证券发行方他说这个操控状况相关程度低，什么意思啊？那就意味着你这个发行证券这一方你这个财务状况好还是不好，你这一块给这个持有人这个现金流你是必须要给的，那是你应尽的义务。你比如说给债券持有人支付这个利息，你能说我业绩好了我就给你，业绩不好了不给，行吗？当然不可以。同样道理的话呢，我们说作为那个优先股的股息支付也是一样。按照我们国家来讲的话，那优先股怎么样？都是可累积的优先股。今年你给的如果不够了，还有一部分没给的，那累加到明年还得继续给不管你公司经营怎么样，财务状况如何，这是你必须要支付的一种代价。所以说怎么样，他这讲了他说固定收益证券它收益和发行方这个财务状况相关程度低把它也要能理解。接下来就是权益证券。权益证券呢，比如说拿普通股来说，那就说作为普通股来讲的话，它的收益是取决于公司的
业绩了。你这公司业绩如果比较好，将来发的股利就会比较多。相反的话呢，你公司这个业绩如果不好啊，你发的股利比较少，甚至怎么样，甚至都不发股利。很显然呢，作为这种权益证券来讲的话啊，它的风险怎么样，就要比固定收益证券风险要高一些，因为你拿到收益是不确定的。另外呢，这种权益证券，那么它的收益我们说和发行人的这种经营的状况应该说这个相关性更强一些啊。我们刚才说了，你业绩好可以多分股利，业绩不好少分或者不分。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衍生证券。这个衍生证券呢，这里面提到了什么金融期权呢啊，还有期货呀啊，互换呐等等。那么我们在后边主要讲的就是这个金融期权，而且我们主要讲是股票期权。那么作为这种衍生证券这种股票期权来讲的话，那么它的价值高低那就要取决于这个标的股票的价格变化了。你这个标的股票的价格如果越高的话，看涨期权的价值就会越大，反过来看跌期权的价值怎么样，那就会越小。所以说呢，这个股票期权的这种衍生证券，那么它的价值高低就取决于这个标的股票的价格变化。这些东西呢，我们将来都会详细去讲述。另外呢，作为公司来讲的话，针对这些衍生证券，我们投资的目的干嘛？是为了套期保值或者说是转移风险，而不是进行这个投机获利啊。在这里面呢，我们得能够清楚，是吧？你不能说我们通过这些衍生证券投资，我就是为了获得收益的，那不是你的这个主要想法。我们主要的这种想法和初衷是为了防范风险，这才是我们的主要目的。接下来我们来看个题，下列金融工具中属于衍生证券的有 A 选项股票期权，这没问题是吧？这是选项。B 选项呢，期货没问题，这是我们前面给出来的。下面利率的互换合约没问题啊，这是我们直接给出的。普通股呢，它是属于权益证券啊，所以说 D 选项就不是了。这样的话呢，我们说正确选项那应该是 A、B、C。接下来看下个题，下列金融工具中属于固定收益证券的有 A 选项固定利率的债券，我们说它是能够算出固定现金流是吧？同时它也是按照固定公式来算的啊，所以说 A 选项正确。那就说你算利息的时候怎么样？是用这个债券的面值乘以这个固定的一个利率嘛。B 选项啊，浮动利率债券。浮动利率债券呢，它是用这个债券的面值乘以这个浮动的利率是吧？算出呢现金流，这个现金流是不固定的，但是它是按照固定公式来算的，所以说呢 B 选项是正确的。接下来呢看 C 选项可转换债券。这个可转换债券呢，它在转换之前的时候它是给债权人要支付利息的啊。那利息怎么算呢？是用面值乘以这个票面利率，那就是说用固定的公式，然后算出结果来呢，也是个固定现金流。但是这个债券一旦转成普通股了，那就意味着这个债券持有人这个决策方式变化了，现在变成股东了是吧？那变成股东的话，就意味着这时候怎么样？那就属于这个权益证券性质了。所以说呢，这个 C 选项那就不对了，你不能把它划分到固定收益证券上去。D 选项优先股，给优先股的股东支付股息的时候怎么样？你是用优先股的面值乘以这个优先股的股息率，那就意味着什么？你是按照固定的公式来算。如果说这个股息率是固定的，那就意味着你得到的现金流也是固定的啊。所以说这优先股呢，我们说可以把它划分到这个固定收益证券上去。那这样的话呢，我们说本题选项应该是 A、B、D。接下来呢，看下个题，下列金融工具中与证券发行人经营成果相关性最高的谁呢？
A 选项公司债券，那就意味着你公司经营的好与不好不管你财务状况如何，必须给债券持有人支付利息，那就是说相关程度应该是什么？应该是低的它就不是了。B 选项普通股，那就意味着公司经营好了这个业绩不错给股东拿的股利就会多。公司如果经营的比较差，股东拿的股利少甚至没有，所以这个是相关性最高的。C 选项优先股，优先股呢，我们说不管呢你公司经营怎么样，都要给这个优先股股东要支付股息的，而且呢我们这里面通常会有要求，就是在优先股的股东在没有全额拿到股利之前，你是不能够向普通股来分配股利的。那这样的话就意味着什么呢？优先股股东所拿到股利的多少，跟你的公司的经营状况怎么样，相关性就没那么强了，是不是？所以说 C 选项怎么样它肯定不是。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 D 选项可转换债券。可转换债券呢，我们说在转换之前的时候，它是给债券持有人支付固定的利息。在可转换债券转成股票之后呢，这个债券持有人就变成股东了。那你将来拿到的股利收益多少呢？就和这个公司的经营状况有关系了经营状况好的时候呢，拿的股利收益就会多一些。经营状况如果不好的时候呢，拿的股利收益就会少甚至没有。在这里面我们注意题干他说是相关性最高的，那很显然怎么样？我们 D 虽然说它和你的公司的经营成果相关，但是和普通股相比的话，那最相关的应该是普通股那我们最佳选项那就应该是 B 选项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金融市场。首先呢，来看一看金融市场的划分。我们按照这个交易的金融工具，它的期限是否超过了1年，我们去划分的话，可以分成有货币市场和资本市场。货币市场就意味着交易的这些金融工具怎么样？它的期限是不超过1年的。如果超过1年的话呢，我们就叫资本市场。那么在货币市场上有哪些这个金融工具呢？这个是我们需要重点把握的这个选择题里面考的这个频次是非常多的这里面包括什么短期的国债这个比较好区分，有短期2个字是吧？什么可转让存单还有什么商业的这个票据等等这是属于在货币市场上来交易的一些金融工具。那么对应的那个资本市场上交易的这些金融工具那就意味着这个期限呢都是在1年以上的，像普通股优先股债券还有这个长期的贷款长期政府债券，你看加上长期2个字，你肯定不会有错，是吧？这就 OK 了吧？所以说这种交易金融工具你要能够识别出来哪些在货币市场，哪些在资本市场上进行交易。另外呢，我们说作为货币市场来讲的话，由于交易的金融工具呢，这些期限是不超过1年的，所以说这里面怎么样？强调的就是要保证我们这些资产的流动性那流动性越强的话，就意味着什么？我可以随时变现，转成货币资金。作为这个资本市场来讲的话呢，通常来讲的话，它是为了这个长期资本的需要来进行融通。你比如说我要建厂房买设备，那很显然这个资金的使用都在1年以上的。那这时候怎么样？我们得借助于这个资本市场上的这些金融工具，然后进行资金的融通。那么作为货币市场来讲的话呢，由于它的期限比较短，所以说呢，它的利率是比较低的，而且呢，这个利率波动性比较大。而对应的这个资本市场来讲的话呢，由于期限比较长，所以说呢，风险就会比较高。风险比较高的话，就意味着这个利率就比较高了但是这个利率波动性呢就没那么大就说利率相对比较稳定吧比较稳定。你比如说这个商业贷款比如说告诉你利率，比如说是5%或者是这个长期债券，期限为20年的比如说这个利率假设为这个8%，
这就是相对比较稳定啊，指这个。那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金融市场的第二种划分，按照交易金融工具属性的不同啊，分为这个债务市场和股权市场。这个债务市场就意味着什么？我们交易的对象那就是债务凭证了。这些债务凭证，那就是说需要定期付息啊，然后到期来偿还本金。对应着我们这个股权市场呢，那就是说交易对象怎么样？那就是股票了。如果没有特殊说明，我们这个股票通常指的都是普通股。那么作为普通股来讲的话呢，我们筹出来资金，将来怎么样，你就给股东支付股利就可以了。而且支付的股利怎么样，跟你的公司的经营状况有关系啊。公司经营好了，股利可以多给点啊；公司经营的不好的话怎么样，股利就可以少给，甚至不给。那这样的话呢，我们就可以想象一下了。这个时候作为股东来说，他所承担的风险应该怎么样？应该比这个债权人承担风险怎么样？要高啊？为什么高呢？其中一个，你得到的股利的收益是不固定的；再有呢，这个你投入的资金是没有权利要求返还本金的。但是作为债权人就不一样了。债权人要求什么？定期得到利息，到期还要有本金啊。所以说这么一比较的话，那就是股东承担风险就会高于债权人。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金融市场的第三种划分，也就是说根据交易这个证券是否为初次发行，那我们把这个金融市场呢分成一级市场和二级市场。这里面所说的一级市场，有的时候呢，我们也把它叫做发行市场，或者叫做初级市场。也就是说，作为资金的需求方怎么样？我们首次在这个金融市场上啊，向社会公众来发行这个证券，从而怎么样筹集这资金。这个二级市场呢，我们有的时候呢也把它叫做流通市场，或者叫做次级市场。也就是说，你这个股票啊发行之后怎么样？这个不同投资者之间进行买卖、进行流通的市场，比如说这个上交所呀、深交所呀，啊，你这个进行股票的买卖啊，那就是什么？那就属于一个二级市场。在这里面你注意呀，在二级市场上啊，涉及到这种股票的买卖，作为发行公司，它不会得到新的资金的。那发行公司呢，我们说在一级市场上把这股票发行出去之后，你资金就一次到位了。那么二级市场的交易跟你就没关系了。你比如说你作为 A 公司来讲的话啊 ，A 公司呢，它这股票，比如说这个甲股东啊卖给了乙股东，那么作为 A 公司你是拿不到资金的，是这甲股东和乙股东之间的这种交易。所以说这个里面呢，你要分清楚了啊，这个一级市场和二级市场这种区别。那么作为这个一级市场和二级市场，两者有什么关系呢？我们这里面提到了啊，他说这一级市场呢，是二级市场的一个基础，那就是什么？你得先有发行，才有后期的交易。另外他这里面提到什么？他说二级市场呢，为这个一级市场上所产生的证券提供了流动性，那就意味着将来的这个交易买卖，你得在二级市场去操作。那么在二级市场上，这个价格的高低也就决定了一级市场的这个价格。比如说啊，这个二级市场上股票价格越高，那在一级市场上初次发行的时候，那个价格就会越高啊。那发行公司就会怎么样？筹集更多的资金嘛。所以说你就可以想象一下，这个一般在什么时候这个股票发行会比较密集呢？通常来讲的话，股票市场比较高涨的时候啊，这个投资者热情啊，这个也是比较高涨。这个时候怎么样？二级市场上比较活跃，股票价格比较高。那这时候呢，一级市场你在发行股票的时候，这个定价就会比较高。所以说呢，你发行公司就可以筹集到更多资金嘛。把这样的关系呢，我们要能够清楚。比如说在二级市场上，这个股市比较低迷啊，这个也不活跃，
那这时候就不会有那么多的公司来这个争取上市。在这里面就是什么？我们说作为这个股票的发行，通常来讲的话，它就会很好的来抓住这个市场的机遇。市场好的时候，可能就会有频繁的股票发行；在市场不好的时候，发行这个股票的这些公司就会大幅度的进行削减。也就是我们讲的什么？讲这个股票的发行它会很好的抓住市场的时机这叫市场时机理论。这个当时我写的这个博士论文也就是说从这个我们国家股市刚刚建立，然后呢一直到这个08年，然后整体的来看一看，说在哪个时间节点上发行股票的这个公司比较密集在哪些节点上这个发行股票的公司就是数量比较少。通常来讲的话，你就看这个股票指数的变化在股价的高点的时候，公司就会抓住这样的市场时机，这个密集的进行股票发行。因为这时候怎么样，投资者像打鸡血一样，什么股票都买，所以价格就非常高。这样的话怎么样，在这个一级市场上定价就会高一些嘛筹集更多资金。这是抓住市场时机进行这个股票发行。其实我们可以想一想这个公司在进行这个筹资的时候你不管是发行债券筹资还是发行股票筹资，你都要很好的看一看市场的机遇，然后结合你企业的内在的这种环境，然后找到一个合适的点，然后去筹集资金。这是非常关键，既可以保证你筹集更多资金，又能保证什么呢？能够筹集资金的迅速到位。否则的话，你就会延误这个将来的投资的那种时机，是吧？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金融市场的第4种划分，就是说按照交易程序的不同可以分成有场内的交易市场和场外的交易市场。场内的交易市场呢，就是指我们各种证券交易所它有固定的交易场所有固定的交易时间和这个交易的规则。比如说这个主板市场创业板市场，还有这个科创板市场等等。这个场外的交易市场呢，那就意味着这里面呢是没有固定的这个交易场所，交易的时候呢是持有证券的这些交易商怎么样分别来进行的。这里面呢比如说像我们这里讲的这个新三板市场，还有呢就是区域性的这个股权的交易市场，这些怎么样都属于这个场外的交易市场把这个呢一般的了解了解，熟悉熟悉。下面我们来看个题，下列各项中属于资本市场工具的是看哪项呢？A 选项商业票据，这属于什么？属于货币市场工具。B 选项短期国债很明显属于这个货币市场工具。C 选项公司债券这属于什么呢？属于这个长期的资本市场的这个交易工具。D 选项呢，这个银行承兑汇票，这个同样这属于什么？属于这个短期的货币市场的交易工具。这题都比较简单，是吧？你不能丢分的，是吧？就正确选项怎么样？那就是 C 选项了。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金融市场的参与者与金融中介机构。这里面提到这个金融市场的参与者，主要就是指资金的提供者和需求者了。比如说我们个人现在有这个闲置资金，我可以去购买债券、购买股票，这就是我们讲的就是资金的提供者呗。作为公司来讲的话呢，你比如说我现在需要资金，那我可以发行债券、发行股票去筹措，那就属于资金需求者呗。那如果说我在满足这个生产经营之后有剩余资金，那我就可以投资嘛，可以买债券，可以买股票，这就属于资金的提供者呗。那么作为这个政府来讲的话呢，你比如说我们有一个这个基础设施要进行建设，我需要钱，咋办呢？我们就可以发行政府债券嘛。
那这时候呢，就是一个资金的需求者。当然呢，我们说作为政府来讲的话，你也可以是这个资金提供者啊，去投资嘛，也是可以的。作为这些金融市场参与者，我们说它不是以金融交易为主业的主体啊，它参与金融最终目的干嘛呢？就是为了调节自身的这个资金的余缺的。我需要资金了，我怎么筹措？我资金多余了，我如何进行投资？那我们说呢，这里面的主要方式就是债券和股票嘛。作为金融市场的这些参与者，他们的这些金融交易，我们称之为叫直接金融交易。所谓的直接金融交易，那就是说这个资金提供者和资金需求者是直接见面的。你比如说，作为这个企业来讲的话，它需要资金，然后我就直接发行债券。然后呢，你作为这个居民个人，你可以直接买它债券。你看，你们两个是直接对接，这叫直接的金融交易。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看这个金融的中介机构。金融中介机构呢，它是专门从事金融活动的主体，作为一种金融交易的媒介呗。作为资金的提供者和需求者，它可以借助于这个金融中介，实现这个资金的转移。那么这里面呢，涉及到的金融交易，可以有直接金融交易。你比如说啊，作为这个金融机构这个平台，好了，我们给你搭建这个平台，你这是属于需求资金对吧？然后那块正好怎么样？他想提供资金，行了，我给你这个搭这平台见个面，然后你们之间就形成了这个资金的这种交易了，这叫直接金融交易。那我给你搭个平台的话，我作为这个中介机构，我并没有当做债权人和债务人的角色，这叫直接金融交易。这个间接的金融交易呢，那就意味着，比如说我作为银行，我先吸收存款，那我吸收存款的话，那我就是一个债务人的角色，然后我再把款怎么样的放出去，放给企业，贷给企业。那么贷给企业的时候呢，这时候我又成了债权的角色。而对于我吸收的这个储户，他和这个企业没有见面，我是作为中介机构的，这就属于什么？属于间接的金融交易嘛。跟我们财务管理活动关系最为密切的这些金融中介机构，商业银行啊、保险公司啊、投资基金等等等等，这些呢，我们说跟财务管理活动最为密切。我们在这里面呢，重点需要把握一下这个投资基金的相关内容。这个投资基金呢，我们具体分为有封闭式的，有开放式的。那么这两种有什么区别？你需要把握一下。所谓的封闭式的这种投资基金，他说是经核准的这种基金份额总额，在这合同期内是固定不变的，这个特点要清楚。基金份额总额不变，作为这个基金份额的持有人呢，他说是不得申请赎回的。那么具体交易的时候呢，我们说在这个证券交易所，然后怎么样进行交易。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一看那个开放式的投资基金呢。开放式的投资基金，注意它的基金份额是不固定的啊，区分开了吧？那么这个基金份额呢，他说在约定时间和场所呢，它是可以申购或赎回的，和那封闭式是完全不一样的吧？那么作为这种投资基金来讲的话，它的好处呢，能够把社会上这些闲散资金可以很好的有效的把它集中起来，这里面呢涉及到交易成本就比较低了，而且呢我们吸收进来之后可以构建各种投资组合。你比如说我这是一个债券型投资基金，那就说明什么？说明债券在整个的这个投资组合里面占的比重比较大，一般来讲的话啊，占到80%左右的。那么如果说呢，这是一个债券型投资基金，因为它是可以定期得到利息、到期能收回本金的，
所以说这块呢价格的波动相对比较小。如果说在这投资组合里面股票占比非常高，那我们就把它叫做股票型投资基金。那很显然这个股票和债券相比的话，那就风险高了，所以说这块怎么样，它的基金价格呢波动性就会比较大。这样的一个特征呢我们是需要把握一下的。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金融市场的功能。这个功能呢具体来讲包括这么5项功能。首先一个呢就是资金的融通功能，比如说我作为资金需求方，我需要资金，就可以在金融市场上来筹集资金。同样道理，我这块资金呢暂时有闲置多余，我可以在金融市场上怎么样去投资，这里面讲的就是融通的功能。接下来呢就是风险的分配功能。比如说呢我们这个筹建企业，这企业呢需要资金多少呢？需要的是1000万。那么这1000万呢，这企业目前自己有多少呢？自己有200万，那就是说还差800万资金。那么这200万我们说这叫自有资金，是不是？那么那800万我们怎么来筹措呢？比如说在这里面我们有2种筹措的方式。其中呢比如说我400万我是通过发行股票来筹措。那另外400万怎么样？我们是通过这个债务来融资然后把800万筹措到位。经过1年的经营的还不错，我们要进行收益的分配了。作为债权人这块我们要给他支付利息，这个资金你不能白使用啊。接下来呢我们还会涉及到这个股东的分红，对吧？那么股东这块分红包括你这块的原有股东，还要包括你这块新增股东嘛。那我们说对于这个收益的这种分配，原有股东占多少，这个新股东占多少呢？我们说原有股东占多少，然后呢我们这块新增加股东占多少，这个应该不难理解吧？你这块是200万，这块是400万，那一共600万呗。600万的话就意味着这块占1/3，那这块占2/3呗。好，就按照这样的一个比例我们进行一个收益的分配。那接下来，那如果说这1年经营下来了不怎么理想，企业怎么样？亏了。那亏损了咋办？给债权人利息还给不给呀？这不还有400万的负债呢吗？你得给债权人利息，给不给呀？当然给呀，那是你的义务。债权人所拿的利息跟你公司的经营没什么关系，经营好的也给，经营不好也得给，这是你企业使用这笔资金的义务，必须承担。好，那么我们说呢，债权人这个利息你该给得给，是吧？没有那自己掏腰包呗。那同样道理，那么这种风险对于你原有的股东和新股东来讲的话，你得去承担去吧。那就是说这种损失就意味着你原股东承担1/3，然后怎么样？你这个新增加股东你承担2/3嘛？按照这样比例去分配，这叫一个风险的分配嘛。收益按这样比例去享有，这个损失按这样比例去承担。那当然呢，我们如果说你这块800万的筹措，我们不是这样的比例，当然我们可以换一换，是吧？你比如说我这块是200万的这个股票，然后600万的这个债务呢，那就意味着这块200万，这块200万，你看看，那就意味着将来的承担那就是各占50%了。也就意味着你这个比例不一样你这种风险分配的这种承担也是不同的。好，这就是关于风险的分配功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呢这个价格的发现功能。作为这个证券的这个价格的高低呢，它是由供需双方共同来决定的。比如说作为投资方来讲的话，我最低所要求的报酬率就是10%，那就意味着我在买你债券之后，我将来所获得的报酬率不能低于10%比如说现在达到15%了，
预期的这个报酬率高于我的必要报酬越多，说明这个债券怎么样？应该是越值钱呢，价格自然就会提高嘛。那你同样从这个筹资方来看也是一个道理。那么作为筹资方，我现在需要筹集资金，那筹集资金的话，那就意味着我是有代价的。那我给这个投资人要付出的这种报酬，你不能低于 10% 吗？你如果给他 8%， 你想一想，你筹资方是想给 8% 呢，投资方愿意吗？肯定不愿意呗。因为投资方说了，我最低得是 10% 嘛。如果你给我到 8%， 对不起，我不会买你债券的，我不会投资的。所以说你筹资方怎么样，也就筹集不到所需资金了嘛。那同样道理，你筹资方还得需要考虑，我如果按照 10% 的代价把资金筹集到位之后，我投到某个领域，投到某个项目，你所赚的报酬最少得赚 10% 才行，否则的话你就没办法给这些提供资金方来支付这个 10% 了。这个能明白吧？这就是它的价格的发现功能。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一下第4个功能，就是调节经济的功能。比如说呢，这个经济过热，你怎么办呢？经济过热的时候呢，就得需要把它冷却冷却，是吧？我们应该怎么样？应该压缩这个货币的供应量，然后呢，这个提高银行存款的准备金率，提高这个利率水平啊，这个对投资怎么样？要抑制一下。那反过来的话，如果是这个经济比较低迷的时候怎么办呢？那就是要增加这个货币的供应量，要刺激投资，这个降低利率水平。也就是说你钱怎么样？这个别存在银行了啊，存在银行的话利率水平太低啊，你应该把它取出来干嘛呢？消费啊，买包包去，然后呢就可以带动制造企业这个生产能力的提升，然后这经济怎么样？就慢慢可以热起来了。这个应该不难理解是吧？接下来的就是节约这个信息成本。你比如说作为这个资金的提供一方啊，现在呢我这儿有一笔闲置资金啊，比如说有5000万，我想投资出去，那往哪投啊？如果说你自己去找这个投资对象，那么这种信息的搜集成本是很高的，是吧？那么我们借助于这个金融市场的平台，正好 A 公司它需要资金，而且 A 公司怎么样，各个信息都公开的，我们怎么样就可以把这资金投向 A 公司嘛？这叫节约信息成本。把这些地方呢熟悉熟悉啊。接下来呢我们来看个题，下列呢关于投资基金的表述中哪些正确呢？ A 选项，封闭式基金份额总额，他说在基金合同期内固定不变，这没问题，这是它的一个特征。B 选项，封闭式基金份额的持有人，他说可以申请赎回，错了吧？我们说是不能赎回的。C 选项，开放式基金份额总额是不固定的，这没问题，正确的是吧？这就是我们的概念描述里面提到的嘛。接下来呢，看 D 选项，基金组合中呢债券比例大，他说基金价格呢波动呢就会比较小。债券比例比较大的话，我们说这种基金组合呢就属于债券型的投资基金了，可以定期得到利息，然后到期收回本金，所以说呢风险相对偏低一些啊，这个基金价格的波动呢也就没那么大啊，相对比较稳定啊，所以说 D 选项呢这是正确的。那本题正确选项呢就是 A、C、D 了。